中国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被金融这个词撕开最后的伪装。2024年是中国经济彻底躺平的一年，地上的裂缝从房地产开始，如今已经蔓延到金融系统。中小银行倒了一批又一批，券商营收断崖式下滑，资本市场成了维稳秀场。世界没变，是中国撑不住了。如果说前几年房地产企业的暴雷还只是企业灾难，那么2024年的银行注销潮就是金融地震。这一年有多少银行倒下？199家。你没看错，这是2024年中国被注销的中小银行数量。这个数字已经超过了2021年至2023年3年总和。具体来看，36家信用社、56家农村商业银行、6家农村资金互助社、100家村镇银行，还有1家城市商业银行。这不是个别现象，而是全行业的塌方。在这些银行中，89家被批复解散，102家被强行合并，8家直接工商注销，连个完整的告别仪式都没有。这些银行曾是中国农村金融系统的毛细血管，他们的倒下就像一只只蚂蚁悄无声息地死去，但等你回过神来，才发现整个土壤都已经腐烂。中国6大银行呢，也撑不住了。2024年，除了农业银行外，其他5大行的线下网点也在集体萎缩，总计关掉了361家分行。这背后是成本管控的无奈，还是现金流的危机？大家心知肚明，银行已经进入系统性倒闭周期。你以为国有大银行没事？错，国有行的利润也在下滑，核心资本充足率不断逼近警戒线。区域性银行开始爆发流动性危机，房地产相关贷款仍然占银行总资产的25%以上。在房价持续下跌的情况下，这就是一颗颗定时炸弹。目前，银行已经进入某种倒闭潮，而这场潮水最先淹没的是那些本就站在泥地上的银行，农村商业银行、信用社、村镇银行。银行的破产周期一般会滞后于实体经济的破产潮，但是它永远不会缺席。2024年，越来越多的资本开始涌入破产重整行业，这已经不是风口，而是血腥的活尸战场。金融系统的另一个血管券商也在失血。42家 A 股上市券商的年报披露完毕，结果惊呆所有人。投行业务净收入合计306.08亿元，同比下降27.4%。你知道意味着什么吗？就是投行的钱少了30%，硬生生消失了。曾经的 IPO 黄金时代早已不复存在。2024年 A 股 IPO 数量仅为100家，同比暴跌68.05%，募资总额仅673.53亿元，暴跌81.11%，几乎是跳崖式下滑。在融资市场也死气沉沉，规模仅为2231亿元，同比下滑70%。这场大萧条般的收缩，把券商投行业务拖进了泥沼。中信建投的投行收入跌幅最大，高达48.08%，手续费净收入只剩下24.9亿元。中小券商更是凄惨，14家投行部门亏损，方正证券最惨，亏了5.93亿元，原因竟然是贱卖地产。是的，又是房地产。为什么券商也被房地产拉下水？2个致命原因。第一，中国国家队维稳 A 股，限制交易、限制减持，佣金断崖下跌。第二，证监会窗口指导，控制 IPO 供给，直接掐断了券商的盈利渠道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你不能卖，也不能买，更不能上新。A 股变成了铁笼子，券商变成了看守人。A 股市场已经失灵了，已经无法作为实体经济的晴雨表。按现在中国经济的表现， A 股的上证指数如果跌到2000点，
才算合理。现在3300点，纯粹是人为拉高的泡沫。这场假装没事的闹剧还能演多久？就在中国金融系统已经危如累卵的时刻，最坏的情况又来了。美国总统川普的对华关税，让本已萎靡不振的金融市场彻底崩塌。关税战加剧后，中美双边贸易额锐减，产业链重构速度加快，对中国的银行体系造成了多点爆破式的冲击。产业链一断，订单没了，出口企业死了，还不上贷款，银行坏账上升，流动性枯竭。更严重的是，美中贸易战正从贸易战转向金融战，资本开始外流，人民币汇率开始动荡，投资者信心彻底崩盘。对于中国来说，外贸出口就是经济的发动机。如今这台发动机彻底熄火，金融业作为润滑剂也跟着废掉。1个月内，汇率多次突破红线，资本外流达到3年来最高水平，多个沿海城市银行开始出现提款限额。不是因为有人挤兑，而是银行没钱了。这场金融雪崩的背后，是整个中国经济土崩瓦解的真实写照。据国家统计局数据，2024年全年 GDP 增长仅为 3.1%， 远低于年初设定的 5% 左右目标。而2025年一季度数据更惨淡，全国固定资产投资同比下降 4.7%， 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仅增长 1.2%， 创下近15年来新低。制造业景气指数连续7个月处于收缩区间，出口同比下滑 13.6%。这意味着什么？就是工厂在停产，企业在裁员，整个外贸体系正在经历骨折式塌陷。而这背后又是另一个残酷现实，资本正在疯狂出逃。根据中国国家外汇管理局2025年3月最新数据，一季度资本净流出高达1218亿美元，创近10年来季度最高值。其中，美国、欧洲的长期资本大幅撤离，外资对中国债券市场和 A 股市场的持仓连续7个月下降。为什么他们走？因为他们不相信了。他们不相信中国还能撑下去，不相信中国还会反弹。他们看到了冰山下的裂缝，房地产、消费、出口、就业、金融5大引擎全面熄火。2024年全年，中国广义货币 M2 增长 9.7%， 总量首次突破300万亿人民币，几乎是 GDP 总量的2倍。这是什么概念？日本失去的30年 M2 GDP 也才 1.4 左右，而中国已经超过 2.0。大量货币被注入市场，看似在放水救市，实则是印钞刺激下的虚假繁荣。实体经济没增长，钱却越来越多，只会导致货币信用塌方，资产泡沫膨胀，银行风险爆炸。中国正在重复日本的老路，只不过比它更快、更猛、更不计后果。2024年全国房地产销售总额下降 19.4%， 新开工面积下降 27.6%， 房价同比下降 12.8%。这是什么概念？这是全民资产的溃败。70%的中国家庭财富来自房产，而房子一直被视为最安全、最稳健的投资品。如今，这个资产正快速缩水。有人把一线城市郊区房子从700万卖到390万，挂了1年都没人接盘。而更恐怖的是，银行还在以高估值将这些房地产列为抵押品。当房价持续下跌，抵押品价值缩水，银行不良贷款爆炸。这就是为什么中小银行一口气倒了199家。这不是黑天鹅，这是灰犀牛，早就在那里，只是没人敢喊出皇帝没穿衣服。据四大行2024年年报，工商银行净利润增长不到 2%， 农业银行甚至出现季度亏损。
而这还是在央行不断向他们输血、降低存款准备金率的情况下。地方财政无力救助银行，中央财政则疲于应付养老、医疗、军费、债务等大山。银行倒下一个，可能牵连千家万户，地方财政却已经无力兜底。据 Wind 的数据，2024年中国境内债券市场共有423家企业发生违约，金额合计达 1.09 万亿元人民币，创历史新高。这些违约公司有地产巨头恒大、融创，也有地方国企和平台公司。换句话说，无论民营还是国营，大家都扛不住了。很多违约企业背后都有银行贷款或券商融资牵一发动全身。当企业资金链断裂，银行收不回贷款，券商收不回保证金，整个金融系统就开始出现系统性流动性危机。根据清华大学与北京大学联合发布的2024年中国家庭金融调查报告显示，超过 62.3% 的家庭表示收入显著减少或无增长。城镇青年失业率达到了 21.3%。3线以下城市就业流失加剧，制造业与零售业裁员不断。失业的直接后果就是贷款还不上，信用卡逾期，房贷断供激增。据央行2025年一季度数据，个人不良贷款余额已突破 2.6 万亿，创历史新高。而银行系统正是建立在每一个人都还钱的基础上运行的。当越来越多人无法还钱，金融系统就从根基开始崩塌。这不是某家银行出事，某个行业不景气，这是一个国家的经济土壤正在塌陷，是整个金融系统的信用体系正在瓦解。房地产不能再托底，出口被关税阻断，消费不振，产业链外迁，青年失业爆棚，资本持续外逃。而金融只不过是最后被揭开的那层遮羞布而已。从199家中小银行被注销，到42家券商收入下滑30%，从 A 股 IPO 暴跌到美中 145% 关税战，中国的金融体系正在静悄悄地崩溃。这是几十年来第一次，银行倒得这么密集，券商亏得这么惨， IPO 市场死得这么彻底，国家队护盘都护得如此力不从心。这不是结束，而是开始。